大家好，我是大师兄。群里的好多朋友一直催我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催得我都不好意思了，因为拖的时间太久了。经过我不断的完善呢，今天终于可以把套利机器人分享出来了，让大家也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零风险稳定套利。首先呢，先来说一下机器人的优点。优点是它可以24小时自动交易，安全稳定。同样有优点就有缺点，缺点就是呢利润少啊。如果你是想拿1万挣100万的话，我只能说大哥请绕道了。视频的知识点比较多，不想亏钱的朋友一定要耐心观看，可以先点赞收藏，方便下次继续观看。这节课呢分为3个部分：第一，自动套利的原理；第二，如何使用套利机器人；第三，策略的设置方法和技巧。咱们先来讲一下自动套利的原理。首先，你需要了解一下机器人是如何进行套利的。我们大家都知道，币价是永远在波动的，我们不可能24小时盯着电脑一直低买高卖。但是呢，机器人是可以24小时工作的。机器人会按照不同的规则，24小时不停的低买高卖，从而实现自动套利。我们来看一个图表，这个图表是随机截取了一段价格走势图，可以看出价格一直在波动。我们可以设置，当价格到达 0.8 的时候自动买入，当价格到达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赚取差价。24小时不停的买入卖出，自动套利。机器人的原理还是非常简单的，大家只需要设置不同的策略，机器人就可以帮助我们自动套利。下面咱们来说一下几个常见问题。套利机器人能挣多少钱？很多用户最关心这个问题。大家看一下这个表格，我一直是拿5000U 对套利机器人进行测试。杠杆我们选择的是1倍，平均每日收益为20U， 风险是0。第一行数据是我真实测试出来的数据。大家会说了，每天才能盈利20U， 是不是有点太少了？说的没错，套利机器人追求的就是一个稳定，所以说每日的盈利不是很多。优点就在于它的风险是0风险的。当然你也可以把杠杆设置为10倍，这个时候同样本金是5000U， 杠杆为10倍的时候，你的每日盈利就是200U， 同样你的风险也扩大了10倍。这里呢，我给大家强调一下，不建议使用杠杆，只要使用杠杆就有可能爆仓。如果你的资金比较多的话，比如说你的本金是5万U，杠杆这里呢同样是1倍，也就是没有加杠杆，这个时候每天的收益就有200U。所以说收益的多少取决于你有多少本金。问题2，套利机器人是否收费？这里大家放心，套利机器人是免费使用的，至于收费的事情就等以后再说吧。首先是要帮助各位赚到钱，你们赚到钱了才肯为软件付费，对不对？第3个问题，套利机器人适合哪些人群？第一呢，它适合长期投资的用户，追求一个长期稳定收益。第二，适合长期持有数字货币的用户，机器人可以不断拉低你的持仓成本，套现收益。第三呢，适合买币被套牢的用户，机器人会帮你拉低持仓成本，从而实现解套脱身。第二部分，套利机器人的使用方法，大家可以从我的博客下载套利机器人。如果没有电脑的话，手机用户呢可以访问这个地址，具体的链接我会放到视频下方。打开博客之后，大家选择 PC 版下载就可以。这里要提示一下大家，部分杀毒软件会进行误报，它会提示你有病毒，实际上是没有的，大家可以绝对放心。首先呢，我们需要一个 OE 交易所的账号，账号的注册方法这里呢咱们就不说了，具体的注册方法我会放到视频下方，大家可以观看。另外呢，通过视频下方的链接进行注册的话，可以获得一个20%的手续费返还。注册好账号之后呢，我们需要创建一个 OE 的 API 账号，建议大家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防止信息泄露。大师兄交易机器人呢已经经过了 OE 官方认定，安全可靠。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创建。在 OE 平台，我们点击右上角的小人头，选择 API， 选择创建 API， 备注名这里可以随便写，用途这里大家请选择绑定第三方 APP。 选择之后呢，选择 APP 名称，这里大家直接搜索大师兄，选择大师兄套利机器人。权限这里大家选择交易，密码这里设置一个自定义的密码就可以。填写完信息之后，选择提交全部，进行一下验证。验证完毕之后，这里呢会显示已创建。现在 API 账号就已经创建完毕了，大家需要复制 API 信息保存好，下一步会用到。第一行就是你的 API key， 第二行就是你的 API 密钥。在登录之前，我们需要对账户进行一下设置，设置账户模式为单币种保证金模式，设置仓位模式为买卖模式。通常情况下是不用设置的，如果你以前修改过，我给大家演示一下。在 APP 的交易界面，点击右上角的3个点的按钮，在弹出的菜单里面选择交易设置，这里就可以修改账户模式、仓位模式。打开软件之后呢，首先用我们刚才创建的 API 账号进行登录。第一行是 API key， 第二行密钥，第三行密码，这个密码就是你刚才自定义设置的密码啊。下面的是 OE 账号，
OE 账号一般就是邮箱或者是手机号，最后是 OEID。OEID 怎么获取呢？大家可以在 APP 的左上角选择个人中心，然后有一个 UID， 直接复制就可以。这里呢我已经填好了，直接进行登录。OK， 登录成功。当前界面呢是任务控制界面，在上方的列表里可以看到所有正在执行的策略，每一条策略的详细信息都有显示。大家呢可以根据策略的盈利情况和下单情况进行及时的调整。中间这里呢是控制任务的启动、停止还有删除。比如说我们想让这一条任务停止执行，我们只需要在它前面点上对勾，然后点击停止任务就可以了。在下方显示的是个人数据和一个盈利情况。我的这个账户呢已经跑了2个月了，累计盈利呢是1000多 U。右侧这里呢显示一个每日单量和每日的盈利情况都有显示，大家可以看一下历史账单。交易机器人呢每隔几秒钟就会有买入和卖出的操作，不断的在买入卖出进行套利。咱们来看一下历史收益，我是从4月5号开始跑的 YJJ 这个币种，已实现收益是1000多 U。这里的实现收益和软件上会稍有不同，因为手续费的关系可能会差上10几 U， 这个是没有关系的。重点呢大家要看平仓数量，这里我们来看一下有多少，个10、100、1000、万、10万，已平仓量是26万多。这26万不是一次买卖，而是在每分每秒的波动中买入一笔卖出一笔，累积起来一共累积了26万。下面重点来了，咱们就需要根据自己的情况创建适合自己的套利策略。有的用户看到这个界面就有点发懵了，这么多参数我应该怎么来设置呢？不要慌，我会一一给大家讲解。另外呢，我也会给大家推荐一些我自己使用的策略，大家可以点击这个按钮进行查看。新用户不会设置策略也没有关系，我会把一些高收益的策略发布到博客的分享板块，完全按照我分享的策略进行设置，就可以稳定套利。就拿 YJJ 来举例，这是我的真实数据，从4月5号开始，一共跑了26万多张，累计盈利呢1000多 U。如果你不会设置的话，完全参考这个就可以。这里呢一共是7个参数，我一个一个给大家讲解。首先选择币种，这里很简单，你玩哪个币你就选择哪个就可以了。第二个参数，单笔合约张数。单笔张数的意思是每一次购买的数量，这里呢建议新用户填写最小值就可以了，直接写1就可以。第三个参数，盈利间隔。盈利间隔的意思是涨幅达到这个间隔之后就会自动的卖出。比如说我们当前的策略在 0.8 的时候触发了买入操作，我们的盈利间隔设置的为 0.02， 那么机器人就会在 0.82 的时候自动卖出，这就是盈利间隔的意思。大家也可以理解为盈利多少后自动卖出。第4个参数，下单区间。下单区间里面有2个值需要填，一个是最低价格，意思是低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第二个最高价格，意思是高于这个价格就不再买入了。比如当前的价格为 0.8， 当价格在 0.79 的时候就不会再触发买入了，这就是下单区间的含义。第5个，下单间隔。下单间隔的意思是间隔多少触发一次买入或者卖出的操作。比如当前下单的间隔为 0.02， 价格在 0.8 的时候会触发一次买入操作，当价格涨到 0.82 的时候会再一次触发买入操作，因为它们中间间隔了 0.02， 下一次触发的价格呢就是 0.84， 因为又多了 0.02。 第6个参数，杠杆倍数。6，杠杆倍数。这里呢强烈建议大家不要使用杠杆，重要的事情说3遍，因为使用杠杆就会有爆仓的风险。大家在提交策略之前一定要到 APP 中查看一下杠杆倍数这里是不是选择的1，因为 OE 有时候默认的杠杆倍数是3，这里 OE 有点坑人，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细心查看一下你的杠杆倍数是否是1，如果不是1的话及时修改。第7个参数，下单方向。可以选择做多还是做空，这里呢我建议大家选择做多。做多的意思就是不断的低买高卖，这种方式适合牛市，牛市的价格不断上涨，机器人呢不断的进行低买高卖，从而稳定套利。做空的选项正好和做多相反，做空就是不断的高卖低买，这种方式呢比较适合熊市，熊市的价格一路走低，机器人呢不断的高卖低买，从而不断套利。这里呢我建议大家尽量少做空，为什么呢？因为在做空的时候，如果遇到价格的翻倍暴涨，如果你的资金不足的话，这个时候就会有爆仓的风险。新手朋友如果对做空的风险还不太清楚的话，可以电报联系我，我单独给你讲解做空的风险。下面呢咱们来制作一个策略。币种这里呢我们拿 YJJ 举例，单笔张数呢默认就选1就可以了，盈利间隔咱们不动，下单区间这里会自动填写上当前的价格，我们呢也可以进行修改，比如说就写1、2、
下单区间这样填的话，意思就是当价格大于1小于2的时候，这个策略才会被执行。如果价格低于1的时候，就不会再进行买入了。下单间隔这里呢，我们不用动，我们点击预览数据，这个时候会有一个提示，单次盈利多少和千次盈利多少。有的朋友会说了，这也盈利的太少了吧，0.0几，对不对？因为我们这里呢，合约张数和盈利间隔都是选择的最小值，我们只需要把这两个参数简单的修改一下，盈利就会发生改变。张数这里呢，我们写10，盈利间隔这里呢，我们写上一个0.05。我们再一次预览数据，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单次盈利变成0.04，千次盈利的话就变成了42U。千次盈利的含义是，价格在不断的波动的过程中，每一次波动都会触发一次，也就是说，波动了1000次之后，盈利的数量。预览之后，下面会生成一个列表，机器人就会按照这个规则不断的进行买入和卖出。当价格为1的时候，机器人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当价格为1.002的时候，就会自动买入；当价格涨到1.052的时候，就会自动卖出。如果你觉得这个策略没有问题，就可以点击下面的提交按钮。下面呢，咱们来说一下策略的设置技巧。策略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个性化设置，可以同时设置多个策略，实现的利润最大化。我们来看一下，给出了大家2个方案。第一个呢，盈利间隔设置为0.1，那这个时候呢，它的触发频率就非常的高，但是你的单笔收益就很少，但是呢，一天的买卖次数呢会非常的多。通过图表咱们来看一下，这是我随机截取了一段走势图，在高频模式下，0.8的时候它会买入，然后0.82就会卖出，0.81买入，0.83又卖出，然后0.8买入，0.82又会卖出，0.79买入，0.82又会卖出。大家可以看出，在一小段的波动过程中，它出现了很多次的买入和卖出的操作，这种呢就是高频模式。同样，高频模式的单笔利润非常的少，只有一小部分。通过这个图，大家就可以看出，在高频模式下，买卖的次数非常多，但是每一笔的盈利就比较小。下面咱们看第2种方案，盈利间隔比较大，但是呢，触发频率这时候就会变低，单笔盈利就会很高。在这种情况下，它一天的买卖次数会少一点，比如说只有100次。我们来看一个图表，在低频模式下，在0.79的时候买入，等到价格涨到0.89的时候，我们再进行卖出。这个时候呢，单笔的利润就非常的高，买卖的次数就会比较少。这应该很好理解吧？如果哪个环节我没有说明白的话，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再给大家补充。大家对这2种方案有了一定的了解之后，就可以根据不同的币种来设置适合自己的交易策略。当然，大家看中间我空了一行，为什么呢？因为在高频和低频之间，我们是不是还可以取一个中间值，频率中等，单笔盈利呢也很可观。这就是个性化设置的好处，真正的让我们的收益实现最大化。大家可以进到交流群里面，我们可以一起分享策略的设置技巧和方法。进群地址呢，我已经放到了视频下方。以后呢，我会每天更新机器人的收益情况，大家可以关注我的频道，持续学习更多知识。方圆杂志是最高人民检察院主管、检察日报社主办的法治新闻期刊。作为一本以法治为观察视角的新闻期刊，方圆一直密切关注着影响中国法治进程的重要人物、观点、事件，努力开拓新闻新视野，传播法治新文化，力图用通俗流畅的语言讲述法治热点中的人与事，阐释法律故事背后的情与理，做有质感的法治新闻。方圆杂志每月出版2期，关注法治热点，解析法治事件，聚焦重要法治人物，讲述最触动人心的法治故事。欢迎订阅2024年度方圆杂志，彩色铜版纸印刷，大16开本，零售价每本15元，全年订阅价360元。你有2种订阅方式可以选择：一、银行汇款，账户名方圆杂志社，开户行中国工商银行北京永定路支行，账号020004919200569872。2、微店下单订阅。有请提示：一、订阅咨询时间为周一到周五9-17-00-01086423176。2、请完整填写征订单，并与付款凭证一起传真至01068639165，或发送到方圆杂志社邮箱2306654357@qq.com。3、请在付款备注上填写单位名称和汇款人姓名。如有需要，请加微信号联系1381725991。
好看的人都点了再看。今年2月，贵州山火频发，在这个背景下，3只草鞋创作团队通过剧情演绎的方式，倡导大家文明祭祀，共同保护绿水青山。视频发布后，在各大网络平台上引起了很好的反响，全网播放量达到8000多万次，点赞达到66.8万，被翻拍的版本更是数不胜数。评委组点评道，该作品采用剧情演绎的方式呈现，虽然不是新闻作品，但主题鲜明，导向正确，有情节，有戏剧冲突，具有很强的可观看性，对于移风易俗和乡村文明建设具有现实的教育意义。下一步，六盘水消防全媒体中心将继续以群众喜闻乐见的方式去创作科普教育短视频，用通俗易懂的语言普及消防知识，系统策划，守正创新，不断提高作品报送的时效性和准确性，推动消防主题宣传出新出彩，有声有色。制作：六盘水消防全媒体中心，原创：韩城融媒、韩城新闻。会议现场，会议审议并原则通过百业新月公司冷库仓库项目，连加工4500吨花椒标准化厂区项目，花椒出口标准化生产工厂项目和有关历史遗留问题住宅小区项目修建性详细规划及建筑设计方案，以及有发钢管项目3期工程规划设计变更方案。康真峰强调，规划事关城市形象，事关长远发展。我们要提高站位，强化认识，主动适应新形势新变化，主动转变观念，更新理念，统筹历史、当前和长远，统筹改错题和做新题。坚持国有和民营一视同仁，国有单位更要提高政治站位，主动遵从规划管理流程，把敬畏规划、尊重规划、执行规划作为铁规矩。硬杠杠，持续规范建设行为，充分发挥规划的战略引领和刚性管控作用，切实以高水平规划引领高质量发展。4月16日，市爱卫办在全市范围内组织开展统一熏杀越冬文活动，同时，为期10天的春季灭鼠行动也同步开始。此次熏杀越冬文主要针对全市范围内所有人防工事、暖气沟、下水道、熏鱼井和各单位资管的地下室、地下停车场等越冬文栖息场所。灭鼠、防鼠工作主要针对全市范围内所有居民小区、公共绿地、人防工事、地下管网、暖气沟、通讯井等，农贸市场、宾馆饭店、食品行业3小、小饭店、小熟食店、小食品加工店、商场、超市、文化娱乐场所、食品加工厂、粮店库、建筑工地、废旧物收购站、学校、医院、机关企事业单位、火车站、汽车站、公园、铁路沿线等场所。为确保活动取得实效，4月17日，市爱卫办对中心城区蚊虫消杀及灭鼠工作进行督导检查，全面了解病媒生物防治措施落实情况，现场指导消杀工作，并对检查过程中发现的问题现场提出整改意见。截至目前，全市共出动消杀人员1891人次，清除鼠、蚊虫滋生的330处。消杀公共厕所49座，果皮箱530个，垃圾桶1274个，应井221个，投放鼠药353.5公斤，喷洒灭蚊银药425升。新建设灭鼠毒饵站250处。和美泰山，周鹏飞一行先后查看了高品质数字化绿色印染示范工厂、戴银集团高档毛呢面料绿色智能工厂、电力电子销弧线圈数字升级项目、鲁能智能输变电制造基地、宝来利来生物科技产业园、泰山数字能力中心等项目现场，详细了解项目规划设计、推进计划、施工进度等情况，现场调度解决存在的困难和问题，并就进一步推进项目进度提出明确要求。关注健康时报，点亮新标，不错过每一次推送。本文作者王蕊、吴冬雪，天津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肝胆科医护。常在夜间1至3点醒，原因很多，也可能是肝不好。如果肝经气血通畅，心神得到滋养，就睡得安稳。但如果肝郁，气血不通，肝郁化火，肝火太旺，火气扰动心神，就会总在这个时间醒，而且还会口干口苦，心神烦躁，或者出现心慌和心跳加快，这种情况就需要疏肝解郁，或者清肝泻火，以安养心神。建议日常保持好心情，不饮酒。推荐3个养肝运动。1. 揉地筋。
向后扳起脚拇指，在脚掌内侧会摸到一条筋硬硬的，这就是地筋。用大拇指沿着地筋往脚趾的方向压推、按揉，把它揉软了，对肝有很好的舒缓作用。图自天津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2. 敲胆经。用空心拳敲打大腿外侧的4个穴位点：环跳、风市、中毒、西阳关，左右各50次。这些穴位属胆经，肝胆相照，胆经通畅了，肝自然也会好。图自天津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3. 拍腋窝。左臂上举，用右手掌轻轻拍打左腋下30至50次，然后交换另一侧。黄帝内经说，肝有邪，其气流于两腋，肝脏有邪气就会在两腋这里停留，要坚持拍打疏通，把肝部的邪气排出来。图自天津中医药大学第一附属医院。更多精彩内容精选文章，山西日报新媒体综合报道。山西省忻州市公安局交通警察支队19日发布，为保障2024年5一期间五台山景区道路交通安全、畅通、有序，期间将对忻州市注册机动车经 H 实施单双号限行措施。根据忻州市公安局交通警察支队通告，5一期间单双号限行经 H 号牌车辆，系结合五台山景区交通承载容量的实际情况，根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第39条规定作出，限行时间为5月1日0时至5月5日24时。上述时间段内，五台山景区3个入山口以内道路及沙石线65 km 141 km 处，南线游客中心以北至北线入山口，台窦线14 km 0 km 处，西线入山口以东至山举红绿灯路口的旅游道路，对忻州市注册的机动车辆按车牌尾号实行单日单号1、3、5、7、9，双日双号2、4、6、8、0通行，号牌末位数是字母的，以最后一位数字为准。忻州公安交警提示，对违反通告在限行区域内行驶的车辆，将依据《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相关规定进行处罚。内蒙古自治区人民政府发布，4月16日上午10时，一列满载赖氨酸、苏氨酸、味精等产品的集装箱海铁联运专列，从赤峰国际陆港启程，在经天津新港登船运往印度、斯里兰卡等国家和地区。从此，不沿边不靠海的赤峰拥有了一条全新的海上丝绸之路。该班列由72个标准集装箱组成，货值1100万元，全程实现一单到底、一箱到底。赤峰属地直接为进出口企业提供货物通关、出口退税、铁路降费、港务优惠、班列直达、一站到底等点对点全程服务。该班列较过去的联运方式节约3天以上时间，节约运输成本 20%， 真正实现了一个承运单位一次结算、一份提单、一箱到底的全程运输模式，避免了传统运输模式的货物换装作业，保证海运箱源和仓位，在降低企业全程物流成本、降低货物破损率、推动运输方式向绿色化转型等方面具有突出优势。不断提速、不断降本、不断增效，是赤峰陆海新通道建设的生动写照。赤峰市商务局局长卢连国介绍，赤峰市作为商贸服务型国家物流枢纽承载城市和国家级现代流通战略支点城市，正在积极服务和融入新发展格局，以通道带物流，以物流带贸易，以贸易带产业，以产业带转型，加快构建优质高效的服务业新体系，努力打造国内大循环的重要节点和国内国际双循环的战略支点，实现以高水平开放助推高质量发展。活动现场，由市青年音协的文艺志愿者组成的轻骑兵小分队，为市民带来了包括独唱、合唱、竹笛及钢琴演奏等多种形式的音乐节目，送上了一场高水准文艺演出。不少市民驻足观看，现场掌声阵阵，反响热烈。这次活动是连城青年音乐轻骑兵开启的首场演出。从4月起，市青年音协计划在每月中旬开展轻骑兵式的小型音乐惠民服务活动，地点选择在市内人流量较大的户外公共场所，如耀湾景区、白石广场、东方红广场、沿江风光带、湖湘公园、木鱼湖公园等地，拟采用声乐、器乐专场的形式开展。每场活动组织6到8个节目，时长40分钟左右。
市文联相关负责人介绍，今年起，全市文联系统将围绕“移动联程”文艺志愿服务活动品牌，组织各文艺门类志愿者开展高频次、高质量的文艺惠民活动。活动将不拘泥于地点、规模，侧重以轻骑兵形式将文艺演出送入田间地头、基层一线，融入群众日常生活，真正实现文艺为民、文艺惠民。联程青年音乐轻骑兵活动就是“移动联程”文艺志愿服务活动之一。